哎呦，很凶啊，没干好啊。躲到衣服里面去。开饭了，都饿坏了。刚才这里他们不吃，来，飞回家里了。老三跟老二在叫，他就飞回来了。吃什么东西这么饱？给你喂吃的还乱飞。今天继续教一下他飞手，来，上手，来，对了，好，再回去，再来，对了，来过来，对了，给奖励吃的。小鸟会飞之后，一定要在室内教它飞手。把飞手练熟了，再拿到室外。练熟之后拿到室外，一般它飞到树上了，可以把它喊下来。你要是没有练过飞手，拿到外面飞到树上了，它就很难飞下来。你想干嘛啊？呵呵呵。放你回去吧。看这两只老家伙，看见他们的孩子了，在那里跳来跳去。隔着窗子看一下就可以了。